这是世界上吨位最小的神盾舰，该舰以其瘦小的身板，起了硕大的 SPY-1F 宙斯盾雷达系统，远远望去如同大头娃娃一般，具有莫名的喜感。然而，呆萌的外表下可不代表战斗力弱小。该舰可是挪威皇家海军的主力战舰，这就是火力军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挪威南森级护卫舰。俄乌战争如今打得如火如荼，俄罗斯大举入侵乌克兰这样的行为，使身处北欧的芬兰和瑞典铁了心要加入北约。火力军在之前的影片里介绍了不少这两个国家的军事装备。然而，同处于北欧地区的挪威，作为北约的创始国之一，同样拥有不俗的军事实力。而在北欧三兄弟的海军力量上，又属挪威海军实力最强。而让挪威海军摘此桂冠的，正是南森级护卫舰。该舰的历史可以追溯到上世纪90年代末，由于服役了近30年的奥斯陆级护卫舰已经满足不了挪威新世纪的防护需求，于是，在当年，挪威皇家海军提出了装备新型护卫舰的需求，代号为6088工程。2000年6月23日，西班牙巴赞造船厂赢得了该工程的合同，以西班牙阿尔瓦罗巴赞级护卫舰为基础，研发新型先进护卫舰。最终，该型护卫舰被挪威皇家海军命名为南森级。阿尔瓦罗巴赞级护卫舰，火力军前2天刚介绍过，是欧洲首款搭载神盾系统的战舰。而由此发展而来，南森级自然成为了欧洲第2款装备宙斯盾系统的战舰。2006年4月5日，挪威皇家海军第1艘南森级护卫舰 F310南森号正式服役。至2011年1月18日，挪威的5艘南森级护卫舰全部一线部队服役，成为挪威历史上作战能力最强大的舰艇。5艘南森级护卫舰的总造价为25亿美元，每艘的造价为5亿美元，这个造价已经超过了部分驱逐舰建造价格。与挪威皇家海军之前的奥斯陆级护卫舰相比，南森级护卫舰排水量是前者的近3倍，奥斯陆满载排水量只有1950吨，南森级则有5219吨。在增大了船体的同时，舰上配备了大量的自动化系统，使得5000吨的南森级护卫舰人员需求反而比2000吨的奥斯陆级更少，总计仅需要120名船员即可维持完整的战斗力。南森级护卫舰全长132米，最宽处为16.8米，吃水7.6米，与阿尔瓦罗巴赞级一样，采用模块化设计，全舰由24个模块组成，整体为钢焊接的单船体结构，共有5层甲板和2组上层建筑，同时分为13个水密隔舱。在设计过程中，西班牙巴赞公司基于在流体力学研究方面的成果，对该舰船体的稳定、适航性和操纵性方面进行了优化设计，使得南森级在这3项指标上具有优异的性能，满足其在北欧海域，例如北海、挪威海的恶劣海况下进行安全航行。南森级护卫舰的动力为柴燃联合系统，巡航动力为2台巴赞公司制造的布拉沃12伏柴油机，单台功率达到 4.5 兆瓦，其中燃气轮机为通用电气的 LM2500， 其在高速航行时与柴油机联合工作，最高航速超过26节，巡航速度在18节时续航力达到4500海里。船桨采用可调距的双桨双舵系统，桨机舱实现无人自动化控制，在正常工作条件下，可从主机控制舱或舰桥通过综合平台管理系统对推进系统进行遥控。同时，在舰首还装有一具可收缩的转向推进器，可以在离靠码头时灵活地调转舰体。该舰外形采用流行的隐身设计，舰体表面过度平滑，并涂有雷达波吸收材料。由于北冰洋海域严寒的气候，南森级采用全封闭的舰桥，舰桥两侧延伸到上层结构边缘并略为突出，两侧开有大型的侧向与斜向下方的观测口。前甲板往后依次为主炮和 MK41 垂直发射装置。主炮为一门奥托梅拉76毫米速射型舰炮，射速可以达到每分钟120发。该舰的 MK41 垂直发射系统最多可扩展为4组8单元，共32个弹位。但由于挪威目前并没有特别严重的战争威胁，因此南森级护卫舰目前只有1艘装备了2组8单元发射系统，剩下4艘仅装备了1组8单元发射系统，并且也只装备了 ESSM 海麻雀防空导弹。当然，这也是日后为了升级改装留下空间，如遇到战争爆发，可随时加装发射单元，并配备战斧巡航导弹、标准2防空导弹等武器。主桅杆造型为具有雷达隐身特性的多面几何形体，上面装有宙斯盾系统的盾形相控震天线，主桅杆顶端为导航雷达。
烟囱和剑桥之间装备有2具4连装反舰导弹发射器，配备挪威康士伯公司研制的 NSM 反舰导弹，这正是南森级护卫舰可以横着走的原因。该导弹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反舰导弹之一，就连美国海军也看中了 NSM 导弹，将其采购为滨海战斗舰的导弹。NSM 导弹对于美军并非是唯一的选择，但是该导弹在竞争中击败了波音的改进版鱼叉导弹和来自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 LRASM 导弹，能让美国海军放弃采购的自家导弹，足以说明 NSM 导弹的优异性能，并且南森级在必要时可以增加到3至4组发射单元，而机库内亦可储存6枚空射型 NSM 导弹，供舰上的 NH-90 舰载直升机使用。此外，舰上另外还预留安装一座密集阵近防炮的空间。接下来就是南森级最引人注目的雷达系统了。该舰配备以宙斯盾雷达系统为基础发展的整合系统，由挪威主导研发。由于南森级排水量较小，上层建筑空间有限，4个8边形雷达阵面无法像美国神盾舰那样安装在高大的上层建筑上，而是被安装在舰桥后方一个大型塔形建筑上。同时，出于减轻重量并降低重心来保证稳定性的考虑，南森级没有装备宙斯盾 ANSPY-1D 型雷达，而是装备了在它基础上研制的简化版 ANSPY-1F 型相控阵雷达。与 D 型相比， F 型尺寸较小，重量较轻，雷达阵面的辐射单元由4350个减少到1856个，因此信号发射功率随之降低。简化了的 F 型雷达在性能受到了一定的削弱，不过仍保留了 D 型雷达的大部分功能，包括对舰炮的控制和制导多枚海麻雀导弹，同时拦截多个空中目标。但宙斯盾系统毕竟是为8000吨级的驱逐舰设计，即使是简化版的雷达系统，与南森级5000吨级的身板相比，最终安装效果就看起来像大头娃娃。南森级护卫舰作为挪威海军仅造5艘的主力舰，却在2018年被自家海军官兵撞沉一艘。2018年11月8日，刚参加完北约军演返航英斯塔号，与一艘排水量62000吨的油轮相撞，舰体被撕开一个8米宽的大口子，海水快速顺着这个口子涌入舰体。按照常理，此时舰长应该积极指挥舰员进行损管工作，但事故发生后，英斯塔号全舰几乎陷入混乱，根本无力进行有力的损管工作。在没有关几扇舱门，几乎放弃损管的情况下，舰长下令弃舰逃生。就这样，英斯塔号便沉没了。事故发生后，挪威政府也试图在该舰号沉没前抢救，最起码要保护好舰体上部分的电子设备，可惜并未成功。英斯塔号在海水里泡了几个月后才被打捞起来，价值超过舰体总价1半的电子设备已经报废。最终在权衡后，挪威政府表示对该舰体进行报废处理。英斯塔号是南森级护卫舰的4号舰，于2007年下水，并于2011年进入挪威海军服役。该舰服役8年就遭报废，对挪威海军的打击可想而知。好了，这就是关于南森级护卫舰的全部内容。你们认为，如果当年那场事故如果换作是别的国家的海军，英斯塔号还会沉没吗？欢迎将看法发表在评论区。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